我们看，这一题啊，它如右图，这个图画的不好，有一半径是一啊，那若 OA 等于二 ，OA 这是等于二啊，然后这个 AC、AB 呢，是切线啊，这 AB、AC 是切线，那他问这个说哈 ，AB、AC 等于多少？那这是个直角三角形，AB 等于多少？这跟 AC 一样。等于根号多少呢？斜边二的平方减一的平方呢，所以是根号三。这个当然是等于 AC 的，因为两切线是相等的，答案是根号三。